哎，他们赢了团体，而且那时候你可以看得出来，他们已经开始成熟，开始，嗯哼，就想开始绽放，嗯、这样。那像这种当，就是说，每个人这种建立的这种感情跟这种基础呢，就是说，每天在一起比赛，每天在一起训练，对大家都非常了解，嗯、而且就是有一种，最关键就是一种信任。嗯，像这种信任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不是说一年两年你可以在一起，而是说可能要几十年。OK， 那他们到现在为止就说一直都跟我有这些联系啊，经常会打一些电话问一问啊，问问好啊这些。那像他们去比奥运会的时候，他们又打电话给我。OK， 作为朋友也好，作为一种就是老大哥也好，作为一种就是说相互就是谈聊天啊这种倾听的对方也好。那他们就跟我讲，他们说今年的奥运会，他说我们一定会赢，势在必得。对，他说我们一定会赢，而且说一定的会为，就是说四年前去血池，对，这样子，对，他们一定会这么做。那我当然会相信他们，因为我知道他们已经 ready。呀，那么跟我们谈一下，就是那个中国的体操的训练情况，就是我们知道说他们很小的时候就被选过去，嗯、目前听说是三岁的时候就被选过去，嗯、而且那个训练会不会很刻苦？跟我们谈一下。那我很好奇，就是选材，那么小三岁的小朋友，你要怎么选呢？嗯，怎么讲呢？当然中国的体育的这种系统，它是从业余体校到市的就是这种省的这种队伍，完之后最终他都会被选入国家队。那像这种就是说从业余体校选材之后呢，当然以前那我是从五岁，像杨伟、小鹏这些都是从五岁四五岁开始训练。但是现在体操的规则发展呢，那你不得不开始选材选，就是比较早一点，挑战越来越难了。对，那从选材方面，那当然就是说每个小孩子当然都是不同。那有些小孩子他天生的就是这种练体育的这种材料，那所以说在选材这方面呢，那当然教练也会有一些经验，他不光是要去看你的反应啊，看你的这种本身的体育就是身体的素质，而且他还要看你的就是体操要求下面，好比说这种柔软啊，像这种反应的能力啊，像这种胆子的大小啊，他给你一个很高的地方，像海对像海绵坑，当然不会动，就是说看你跳下来。看你的身体控制能力啊，像这些它都是要测试的。嗯 OK， 所以说小孩现在越来越难，就是因为小孩子也开始越来越早。那从刚开始小时候的训练的话是怎么样，你们生活是怎么样，就是说刚开始的时候是不是就练简单的有前后翻啊，然后慢慢的就在团队里面。对，这是肯定的，就像小孩子上数学一样，就是说你肯定先从number 先知道这些 number， 完加减乘除完之后再去高等数学。那体操其实也是一样，就是说它有一些非常简单的我们叫基本功，英文叫 basic。 OK， 它就是说非常有这种，它一步去从你的刚好从你的身体发育啊，或者说你从本身的能力啊，它去一步一步去学。那不可能就是说从你小的时候一下子教你很难的难度，也不可能。那对最重要的就是说对小孩子的身体发育跟他的身体的这种能力是一种保护，而且说更好的去发挥你的潜能。那体操这个项目非常，咱们讲非常非常难，也就是难在这里。OK， 那他 requires 这些小孩子从小经过差不多十几年的训练去培养你的自身的这种优越的条件，到最终只有差不多五个到六个人你才能到那个很高的比赛。可能会几千人几万人去选，可能会 qualify， 但是到最终只能有六个人，所以说非常非常难。那我们就要谈一下这次那个，因为中国队他女队也都赢了嘛，然后很多外国的媒体跟新闻记者啊，他们都开始有眼红，开始问说，哇，那个中国队的女孩子这么娇小，这么小，到底有没有16岁？不晓得您怎么看这件事情 ？OK， 这种事情第一不是说第一次发生这种事情。OK， 尤其在美国这个国家，它是一个言论自由的国家。那我并不是说怪他这种国家的制度，而是说那每个人在输的时候他都会找一些借口。OK， 那我想这可能是一种借口，而且他们心里很明白，而且我想大部分美国人都知道
作为中国人，作为亚洲人，尤其女性，永远是看着非常年轻，跟他的跟他呀，跟他的年龄是不、啊、跟他的年龄跟他的外貌是不相符的，有的时候甚至5到8岁 different、嗯、OK、嗯嗯、那中国小这些小孩子就是这些小女孩，第一点我敢保证的就是说他们一定会是16岁以上、嗯、因为不可能去因为这个 age 去 disqualify 这个 Olympic game呀、okay, 因为中国人才太多了。对，而这是不可能发生的。嗯。对，第二呢就是说因为中国小孩子他的年龄啊 age, 像前面我说的他年龄 age, 他看着永远是比外国人会小很多、嗯。而且他本身的训练这种素质啊，这种训练的力，就是这种密度啊会很大。但是大家都知道训练会使人变年轻。那中国人再加上他的 age 会比外国人显得年轻，嗯，那当然你会看着很小，嗯，但是问题是你从他的身体的素质跟身体的力量跟他的这些怎么讲跟他的这些做的动作的难度来讲，不可能是一个16岁以下的孩子可以做出来的动作。呀呀，我看那个最小最矮的那位何可欣啊，他那个其实他虽然矮，嗯，可是那个已经很蛮有很多肌肉的，这个是要到一定年纪才有的肌肉的。对，从你从正常身体发育